今天十点不一样精选带您来关注，今年二月中台湾跟印度正式签署了促进雇用跟引进劳工的合作备忘录，尽管政府喊话只是增加移工的来源国家，仍然掀起各界论战。印度版的玉山论坛瑞辛纳对话在二月下旬全面展开，今年度的主题是棋局中的冲突、竞争、合作和创造，特别是在印太战略架构之下，议题一如预料提及台湾，包括移工开放。那现在刚好也是因为这个印太战略，台湾也是这个印度很重要的盟友之一，所以这一次也是谈这个这一条这个劳动的这个合作是相对的非常有进展的。二月十六号，台湾和印度视讯签署了促进雇用引进印度劳工了解备忘录。讯息一出，朝野论战声量几乎盖过问题本质，为何要开放？那因为目前台湾劳动力持续的在减少，所以缺工情形是严重的，包括产业雇主、社福的家庭的雇主以及立法院的朝野这个各党都十分的关心，也都长期的希望我们可以来拓展来源国家。二十多年来，我国75万外籍移工几乎全都来自越南、印尼、菲律宾和泰国，出任的大多是台湾年轻人，从事意愿低的 3K 产业，其中包括需求日益增加的长照工作。我们目前开放移工的这些行业都有期待说要新增来源，包括像制造业、营造业、农业啊，还有这个机构看护工。旅宿业现在我们跟交通部也还在讨论政策中，当然如果他们在台湾这边来工作比较可以适应的话，我们会希望先以英语这样的一个条件来。印度境内地域之分影响了使用语言和宗教文化，这也是当初台印折冲协商议题之一。因为在谈判的过程当中，我们当然会觉得说，我们可能会对哪些地方、地区我们比较熟悉，那希望说，如果是这边的这些劳工的话，可能会比较适合。印度的想法，他觉得说，我们不能有歧视的这种观点。那印度是很重视公平的这种原则，所以最后我们签了一个是没有针对特定地区的这样的协议的。其实整个计划从2017年就开始酝酿，基层不分蓝领或白领人员加强往来，是双边后续关系加温的契机。过去政府很喜欢谈就所谓台湾跟印度是所谓的奶茶联盟啊，因为它不是一个实际上的所谓联盟体，那反倒我认为像这种所谓人员的交流是确实能够深化彼此的关系。其实早从去年11月，领事事务局长官跟厂商就已经前往印度我国各个代表处设置签证系统，并且展开教育训练。不过双边签署 MOU 因故从总统选举后又延了一个多月，但是这段期间知情人士透露，有关单位不断地收到各个求才若渴的产业关切。为数众多又年轻的劳动人力，除了中东国家、德法、意大利为了建设工程积极争取，就连日韩等等亚洲国家也正在洽谈。而我国劳动部用刻苦耐劳当背书的说帖，更让不少企业抱有期待。这样，尤其在选后，有很多的人力中介业者跟我们洽询，那目的就是想了解主要的移工的来源，怎么取得这个程序，然后还有有哪些资源我们在印度当地也可以提供协助。他们原本认识了解印度那边的劳工特性吗？非常不了解。那所以说，我觉得可能在民间呢，在印度必须要投入做一些成立一些机构，做适当的培训认证，这样可能会减少他们到台湾来之后的这些管理的问题。因为在印度这么大的国家，其实很少华侨，比较没有华人的世界，那所以你必须要去跟他解释。为什么今天我要去做这份工作？印度人他其实是蛮愿意聆听的，他们其实觉得好，你跟我解释，我了解的原因跟理由，我就会照你的方式去执行。但是可能执行完成度并非我们预期的100%，他可能60%。对，在当地的经验就是，你要给他一个例子，让他去跟着你，但他会有自己的方式去达成你要的东西。文化差异让彼此不理解，不只反映在管理。还有社会问题的刻板印象，说明跟解释是政府当然责任。因为过去像这种签约仪式的话，
除非有特殊状况的话，应该都是用实体的方式签。可是这次却很突然的用所谓视讯的方式在签，感觉上好像有一点急。我们看到官方的说法是说，很多事情是我们可以这边来作为主导跟决定。那如果是这样子的话，那政府就更应该先有一个说基本的草案规划。引进移工这个问题，其实牵涉到两个社会的连结。特别是中介管理不当，移工逃逸后横生的各种问题，既有的制度破洞都还没完全填补，又如何说服移工和国人后续不再重演？每十位引进的移工里面，到目前为止有一位是失联的状态，那这些其实才是加重社会这种对于这种所谓安全上的隐忧。譬如说以东南亚的中介来讲，每一位的中介的费用都超过10万元以上，即便不是引进政府说的10万名，引进5万名的话，那都是一个上亿的产业。即便政府再三强调大门没有贸然开启，目标只是增加移工的来源，但政策开放是一时，影响是长远，没有任何人的权益该被牺牲。 TVBS 新闻郑胜伟耶府台报道。台湾森林资源丰富，高温多湿的气候条件减少大规模的森林火灾发生，但随着气候变迁，生态环境改变，森林大火的发生几率也出现变化。现在这个区块就是我们就是当初森林火灾发生的一个区块。2019年剑南山曾发生火灾，经过复育计划性造林，恢复一片绿意盎然。它的植群组成主要是由这个芒旗，芒旗所组成。那芒旗它有个特性，就是它往上涨之后，它底下就会就是慢慢枯掉。芒旗容易成为火烧燃料，助长火势。市府的目标就是要多种植其他防火树种，减少芒旗扩张。它就是森林火灾里面的我们讲燃料，就是它底下这个干枯的部分，它就会形成就是容易烧的一个物质，比较容易有一些火源出现的时候，就会有就是火灾的发生。剑南山原生的大头茶是兼具防火与景观的树种，妥善补植可减少火烧机会。它含水率比较高，比较耐烧。那再来是就是它的地上部被烧掉之后啊，它的底下的就是蒙破比较容易发生。台北因为天气比较湿，森林火灾发生率不高。每年10月后，中南部干旱，一旦发生森林火灾，没有及时扑灭，火势就会迅速蔓延。森林火灾的防救，它主要分成三个部分，就是灾前的预防。那灾中的应变，就如果真的发生灾害怎么应变，跟灾后的就是复原。台湾森林火灾的风险呈现增加的量化趋势，这跟气候变迁有很大的关系。像我们拍摄的这一天呢，是2月21号，台北市最高温逼近30度，就像夏天提前来临。中兴大学和美国犹他州立大学的跨国研究分析，从2021年到2100年不同暖化程度下的预测，显示台湾森林火灾天气的严重性未来将明显增加。气候变迁影响降水及温度上升，未来火季延长和植批类型改变有显著关系。森林大火的产生，除了在天气的状况下，其实它的林种也有很大的关系。竹林或者是针叶林，它的燃烧的几率比较大。其实也有一些草地，再高山一点，其实它是草地，干燥起来的话，其实它燃烧的那个扩散率会增加。研究中预测的实际影响，在近期几场林火事件得到证实，如2023年6月苗栗县大湖乡森林火灾，2023年4月延烧5天的高雄内门山林火灾，2021年的玉山大火。那玉山大火那一次，八通关那一次呢，是应该是台湾历史上最贵的一次，就是那个灾损最大的一次的大火。那再来就是不久前的夏威夷的大火，毛伊岛的大火。那夏威夷的大火其实给台湾的警钟敲得非常响，因为海拔接近，气候也接近，它也是海岛，它也是潮湿，但是它的大火所那个造成的损失跟人命的牺牲，它其实这也是破纪录。根据统计，近5年台湾林火事件，2019年49件，2020年53件，2021年93件，2022年21件，2023年51件，平均被害面积56.79公顷。97%以上都是人为引起的。那主要成因大概有，最大当然是农垦燃烧垃圾。那最近这个时期的话，元宵过后就是客家族群的一个扫墓的期间，
延续到我们的一个清明节这一段时间，用火的一些不慎啊，就非常很容易就是蔓延到我们这个周遭的一个森林。林业署开发出林火预警评估系统，为未来可能的林火提供风险预测。以前的林务局啦，就建立了一个第一代的类似林火危险度的一个预警监测的一个系统。那当初大概只有运用到天气的一个温度、湿度，还有燃料棒的湿度，然后用地面的一些测站来做推估。这一次 2.0 的部分，我们就有加入一些遥测卫星的一些，还有天气预报的一个资讯，然后也引进了加拿大它的一个天气指数的一个指标。气候变迁助燃下，天灾加上人祸，对森林保育造成致命伤，也可能为生态浩劫埋下种子。TVBS 新闻陈宏翔、王浩宇台北采访报道。去年南韩女团 BLACKPINK 跟英国天团 Coldplay 都在高雄举办演唱会，就连国内天后张惠妹也在高雄巨蛋一连唱了十场。而根据统计，高雄去年就有64场的演唱会，增加了许多观光产值。忙的要松绑，爱的要解放，在忙也来日方长，开心没有限量。轻快歌曲搭配舞步，全场嗨翻，跟着动起来，爱怎么跳就怎么跳。去年四月，天后张惠妹高雄巨蛋一连唱了10场，而五月天今年25周年巡回演唱会也是办在高雄，三月在世运主场馆一唱就是5天。就连国外艺人来台的大型演唱会，台北小巨蛋已经不再是首选。南韩人气女团 BLACKPINK 还有乐团 Coldplay 都在去年在高雄举办演唱会，而根据统计，高雄在去年所举办的大大小小演唱会就多达了64场，所创造的观光产值也达到了23亿元。而如今台北大巨蛋也正式启用了，里头同样能举办演唱会，也让附近的饭店业者看好它将带来的商机。单看 Coldplay 乐团2天共吸引17万人次，70%来自于海外与外县市，观光产值3.3亿元，市区订房率更达到80%以上，对观光产值有正面帮助，甚至观光局还查获4家业者趁机哄抬住宿房价，可见演唱会所带来的观光财有多惊人。而有了高雄的例子在前，大巨蛋的演唱会所引爆的住宿商机令人期待。你好，这是你的中式巨蛋堡。为何选肉夹馍？就是因为它的外观能相呼应大巨蛋圆顶造型，从餐点就先藏巧思，更不用说一整套的包套行程，只要看球赛凭票跟入住，还能享有餐点优惠，从球赛就先试水温，为后续的演唱会经济做准备。预期每档大型活动都可以提升20%业绩。我们非常期待的，因为我们看到高雄的经验，我们相信在大巨蛋应该会带给我们周遭的商家，还有我们这边东区甚至新义区非常大的商机。小巨蛋的空间比较小，那附近的居民又过多，然后容易造成附近居民的一些噪音上面的问题，所以可能因为这些问题，所以慢慢的可能这些演唱会啦或者是什么样的活动都慢慢的往中南部走。娱乐方面，为了要追星，粉丝相对更舍得花钱，尤其随着疫后国际明星来台表演重启，每办一场表演，周边经济受惠最大的就是周边的住宿与餐饮，而且人群一定会外溢到周边，包含台北市东区、信义区的商场、商旅、餐厅，预估都将有感。他真的是有计划要去101啊，做一些这个旅游观光的这个想法概念的情况之下，当然他或许会去选择一些在这个区域上面的一个酒店或是一个饭店，但是仍然还是出于说他在台北市仍然有其他的考量，因为台北市的这个观光的这个景点，它甚至可以拉到比方说西区啊、西门町或是一些大稻埕，那这个区域相对之下就有蛮多的平价旅馆。演唱会的效益会远比球赛的效益要好很多，那我们当然很希望说可以借由这一次大巨蛋的完成啊，再把这些之前在小巨蛋办的演唱会也好，或是其他的活动也好，能够慢慢的把它移回来台北市。
游乐可容纳40,000人的大巨蛋，比过往多出另一个选择，是否有机会把南部的观光财回流台北？特别是北部的优势，交通大众运输更加方便。大巨蛋周围来说的话，目前相对之下，因为它很临近市府站哦，所以它其实有很多高档型的饭店。台北市其实也就是交通上面相对之下比较便利性，它仍然有其他区域的这些商旅饭店可以去做选择。那这样的情况下，或许就会是这个区域要不要进驻这么多这类型的产业的一个变数。即便目前大巨蛋内尚未有首场大型演唱会，但旅宿业者早已摩拳擦掌、超前部署，期盼这个新巨蛋所引起的可观经济效应。TVBS 新闻连志宙、宣台北报道。经常有家长发现孩童常说手痛脚痛，会怀疑这是不是生长痛。事实上，生长痛的成因不是那么的明确，也不是那么常出现。我们带您一起来了解。生长痛常见好发就是在学龄前跟学龄的青少年，通常主诉会说可能是两只脚或膝盖的后面会造成有些疼痛的情形，有可能在傍晚开始，甚至到晚上开始疼痛，早上起来的时候那种疼痛可能就消失了。有些比较严重的孩童可能会在晚上痛到醒过来。爸爸要先去吃东西吗？现在脚还会痛吗？还可以，还可以哦。今年小一陈小弟开心的和爸爸外出散步，前阵子时常喊脚痛，这可让家长相当担心。经由医师诊断后，排除其他疾病问题，诊断为生长痛。医师指出，孩童长骨会随着时间成长，在骨骼末端一块由软骨构成的平面区域，形似一块板子，是负责人体骨骼生长关键区域，称为生长板。对，那每个骨头都有它的生长板，有可能就会在某一端或是两端都有这样。对，那如果以这个案的小朋友，他主要应该是。如果是小一的话，主要应该都是在根骨的地方。我们根骨其实是有一个生长板的。那如果跑跳多的话，刚好因为我们脚底的那个阿基底斯腱啊，会拉在那个生长板的上面。其实会讲生长痛，它并不有没有任何的证据可以说我们在生长的过程，比方说生长板发炎啊，或者是生长带的疼痛，其实是没有任何的证据的。在诊断上面呢，它也是比较倾向说我们必须要排除一些结构上的问题，或是一些已经有确定的症状，这样才能排除说啊，它可能，我说其他事情问题都不是了，才能说它是个比方说生长痛。关于生长痛，主要常见于3至12岁的小朋友，特别是快速成长阶段的孩子。它的表现主要是在膝盖周边，尤其是小腿、膝盖、大腿的地方，可能会有不一定程度的酸痛。这些疼痛的情形，甚至最严重的情况下，会在晚上痛醒过来。而这些状况大部分来讲是间歇性的，也不一定会在同一侧持续的发生。持续的时间通常不会延续很久，大部分隔天早上睡起来的时候都可以获得一定程度的缓解。这些生长痛并不会影响到小朋友日间的一些活动。门诊常常有家长带着小朋友来，说他小朋友手痛啊、脚痛啊，这是不是生长痛？那事实上，生长痛这东西的一个成因不是那么明确，那也不是那么常的出现，大概20%的小朋友会有这问题，它大部分发生都是在这个幼稚园刚升小学的时候，活动量比较大，这种小朋友的话，可能会有因为骨头的生长跟肌肉拉扯的因素不平衡造成的疼痛。虽然生长痛对于生长发育是没有太明显的影响，但还是会造成小朋友不舒服。在睡觉的过程当中，适度的保持温暖以及良好的睡姿，也有助于改善晚上疼痛的不舒服。日间适当的运动量，不要太过于激动，也可以让这些肌肉得到适当的舒缓，减少它疼痛不舒服的感觉。除了这些之外，适度的营养、正常均衡的饮食也是被认为对缓解生长痛有帮助。在临床上会先确认小朋友有没有受伤，那有没有真的有一些其他的疾病可以解释他的不舒服的状况，或者是说他的骨骼肌肉的结构有没有遇到其他的问题，那才会去做进一步的一个诊断。生长痛的情形，有些人是说可能跟我们青少年在日间的一个活动过量导致你的肌肉发炎有关，所以一旦发生这种情形，
我们能够做的事情就是让一些比方说热敷啊、按摩啊、放松啊、情绪的安抚，让我们的这些孩童们呢能够身体比较舒服一点点。骨科医师提醒，孩童脚后跟或膝盖突然有剧痛或肿胀变形，可能不是单纯的生长板发炎，有生长板被肌腱拉扯撕裂伤，最好尽速就医检查，遵从医嘱指示，别让病情恶化。 TVBS 新闻，李明辉、陈如环、陈昭仁、蒋志伟台北采访报道。想看最完整的新闻内容，记得下载 TVBS 新闻网 APP。